看一下黄瓜，前两天低温，又赶上这个变压器烧了以后，就没法去加温的大棚里面。这个黄瓜到现在为止，受了这个冷害以后，这两天了还没过来呢。因为这个黄瓜啊，它是一个喜高温的一个作物，温度稍微有点低，然后在这个黄瓜生长过程当中，表现的就特别明显。你通过这个黄瓜基点，你就能看出来什么时间段啊经历了一个低温天气。你就拿这个黄瓜来说吧，你看这个节俭是吧？啊，非常合理啊，一个节俭的结尾。但是往上走，前两天出现一个低温，你往上走以后，你会发现，你看到这个地方，虽然它还会涨一点，但是这个节俭就非常短了，因为。前两三天的时候，突然的一个低温，就导致节俭变短了。这就是低温给黄瓜造成了危害。但是说不是说特别低，特别低的情况下，这个黄瓜肯定就死了。现在看这个新叶，新叶问题还不大。温度再持续的低温，再持续个几天，那就会出现花打顶、瓜打顶，出现这种情况了，就是不再生长了，顶端不再生长了，自己停止生长。你看这黄瓜都是这啊，都是在顶端的时候有一个结尾特别短，就是因为前两天的是低温。我这个无土栽培的黄瓜，因为没有去占药，所以说你看，这个没多大的时候，这个黄瓜花啊都已经枯萎了，所以说达不到市场销售那种啊黄瓜带花销售。因为它生长速度比较慢嘛，不去刺激它生长的话，黄瓜生长速度慢。前两天我们搞了一次罗曼了，比较平，看着还是比较好看的，都是几乎一碗高。